家好，我是索菲亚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要讲一下这个令箭荷花呢，扦插了以后呢，发出了新的这个叶子以后，我们要呢怎么去处理它。像这两盆令箭荷花哈，这一盆呢它就长得就非常的好，它的这个叶子呢都是从这个根部啊发出来的这些叶子，所以这一盆呢我们就不需要处理它，就让它继续长下去。它如果里边应该有两颗，等到它再大一点呢可以把它分开来，现在先不用管它。像这一盆，它这一盆呢里头的叶子呢就发的就非常多，而且呢像这种很软的这样子，还有一个叶子上发了很多的叶子，像这种我们需要处理一下它，就留下这些从底部发出来的这些很漂亮的这些叶子，像这些红红的这些就是很壮的这些呢就留着它，这些就非常的好。所以像这一颗呢我会现在处理一下给大家看，我们呢就用剪刀去剪掉它。那在剪的时候呢，我们用酒精呢把这个剪刀消一下毒，喷在一张纸上，然后这剪刀给它擦拭一下，消一下毒，这样就不会把细菌呢带到这个叶子里。那么我会把它剪掉，像这个，因为它这下面发了，这里发了一颗很壮的一颗芽，像这个我就不需要它，就把它剪掉。然后像这里呢有一堆的，然后这下面发了两个很壮的，这个叶子的就非常的多叶子，那么就给它去掉一些小的就好了，像这些小的就不要它了。太多叶子了影响它的生长，然后它到时候开花呢也得要梳去一些叶子，像这些太小的也不要它，梳掉一些，留下一些壮的就好了。像这里有一个小小的，也给它去掉。这个我要给它去掉，还有这个侧面这个叶子给它去掉，因为它影响到这个的生长，它这个长一颗，这个呢就不会长得很壮，所以把这个就去掉。像因为它下面这里长出一些很壮的一些芽出来，这样就给它去掉，这样就好了。现在我给它淋一点水，我再加一点肥给它。像这个是56盎司的壶，我呢用这种勺子，也是这种水溶性的这种肥料，然后我就加上1/4就可以了，在这个壶里。就是不用太多，一点就好了，不要加的多，加多呢就会把它这个根给沤坏，而且会烧死这个植物的，
所以加上一点点就好了。宁少勿多，然后给它淋上，就是现在这个季节哈，给它们多点施肥不要紧，但是勤施不等于是说一次施太多，一次不能施太多肥的。这颗我也给它施些肥，因为这个盆它很透水的，所以它一淋它就这个水都到了下面，然后等它停在这里一个晚上，明天再把它拿出来就好了。